鹦鹉最怕两种虫，惹上一个就头疼。一是羽虱，专门危害鹦鹉的羽毛；二是螨虫，专门危害皮肤和身体。而且它们的繁殖速度非常快，因此一定要提前预防。方法也简单，只需取一瓶这个除虫喷雾，均匀撒在鹦鹉表面，连续几天就可以了。有虫灭虫，无虫则能预防。